先回到桌面上，各位，我们要记住，现在我们的身份是数据分析。好，我们不是在创造这个 Excel 的档案内容，就是编辑这些数据。好，请你要稍微知道，这个数据的拥有者绝对不是数据分析人员的。好，所以不应该由数据分析人员来去修改原始资料。那我们应该要怎么样正确的来去做数据分析人员该做的事呢？好，也就是不要动到原始资料。所以第一件事情，我们要打开 Excel。我这边这两次的课程内容介绍的是 Excel 2016以上的版本，2013包含2013你那个版本哦，有很多的画面不太一样，所以要请各位稍微知道我们可以使用的Excel 是2016以后的版本。好，接下来麻烦请点选左下角的开始，因为我们要打开 Excel 做数据分析，所以你就从上面往下来去找 A、B、C。好，一在蛮前面的，所以点选 Excel。好，你看我现在所使用的是 Excel 2016，请点它。然后以一个空白的活页簿开启。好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开启了 Excel。那 Excel 是打开来了，但是我这个 Excel 里面有没有数据？没有数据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是不是应该把数据叫进来？数据如何叫进来呢？好，第一，点选资料，很特殊哦，不是档案开启就档哦，是资料。好，新查询，你要记住，你一定要想通这个观念，真的。假设今天开启旧档，谁可以去做开启旧档？那个档案的拥有者，他当然可以去做开启旧档。那个我们不是这个档案的拥有者，我们其实只能够去查询，然后取用这个资料之后呢，不能去编辑它原始的资料。所以这个概念叫查询，资料底下新查询，我们当然可以从资料夹来，我们可以从资料夹来，可以从档案来，可以从资料库，可以从这个 Azure 就是微软公司的云，像各位可能听过 AWS Amazon 的云叫做 AWS。Google 也有啊，Google 它也有云，好，那只是这个微软公司的云，它当然要放这个，它绝对不会放那个 AWS 放在这个地方。好，还有其他的来源，好，结合查询是就是说，假设当我今天我有两个查询的对象，好，那我们只有一个档案嘛，所以点选从档案，然后从刚刚那个范例是 Excel，所以从活页簿可以哦。一资料，二新查询，三从档案，四从活页簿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去下载里面，然后点选这个超级市场2017点 XLSX。然后汇入，
好，然后请你选订单，请你选订单，因为里面有很多个资料表跟公式的定义，所以麻烦请选订单，而且等一下哦，你只能就是要避开已经拥有的名称来去定义。好，我叫订单，然后点选载入，可以吗？因为这里面有很多张工作表，这个是什么？这在 Excel 里面，这个叫做公式的定义，就是名称的定义，名称定义。好，来，请点选订单，然后点这边特别说一下哦，载入跟载入字，就是载入就载入到这边，载入字到别的地方，另外一个 Excel 档案了。好，点选载入。好，请你要特别注意一件事情，就是说我们现在哦，到底做了什么事情？真的都是给各位新的观念，真的，Excel 有很多人根本都不是这样来去作业。好，可是你要记住，因为我们的课程是定位在我们是要去做数据分析，所以你一定要拥有这些正确的观念。首先，我们没有开旧的档案，我们不是用旧档来去开启，所以原本在下载，刚刚下载下来的这个档案，这个超级市场2017，有没有被我动到？完全没有，这非常重要哦。我们可能就是只有阅读权，但是不应该有原始资料的修改权。好，因为数据分析人员他如果也包最前面的数据的资料库的管理者，哇，那他的工作量是真的很大。好，